那第二个呢，就是我们150吨的烘干塔。这个烘干塔呢，它是一个双风道、双热风道，一个冷风道，配置呢是总功率大概能达到90个千瓦。这样呢，这款机器呢，对于这个玉米烘干，我们可以保证40个水分的玉米，我们一天作业量绝对不会低于150吨。我们整体的这个塔高呢，已经达到了这个23米，在行业内呢，这个塔高也是做的遥遥领先的。另外，这个烘干塔的塔高呢，就决策了你能不能一次性把粮食的水分给降下来。外观呢，它采用了这个275克的镀锌板工艺，我可以保证你在室外工作的话，可以使用10年是没有问题的。那另外呢，我们下部呢采用的是 N 次钢的一个工艺。N 次钢呢，它外面如果生锈了，你可以看到。那如果说我们采用圆管或者方管的一种工艺的话，你看不到，腐蚀了之后呢，它很容易出现一些倒塌的一种危机。那另外呢，我们这种塔呢，在下面做了一种8字形的一种斜拉，使我们整个舱体呢更加稳固。